这次我们的肾保住了。9月8日，苹果发布 iPhone 7后，噪声一片，中国的竞争对手们也趁机调戏嘲笑。华为手机在微博上欢迎苹果加入双摄家族，荣耀则直接表示已经在平行双镜头的星球上待了2年，好寂寞。乐视董事长贾跃亭来了一记热讽，在跟随了一口取消3.5毫米传统耳机接口这个点上，为 iPhone 7点个赞。锤子手机 CEO 罗永浩甚至开始缅怀乔布斯时代，大谈 iOS 系统的人文情怀。当时苹果是各大手机厂商竞相模仿的对象和标杆，而现在却被对手轮番奚落，果粉们不禁感叹库克的苹果时代还能走多远。